对，所以我们也希望是什么，就在南海的发展过程中我们去做不同。嗯啊，我一直讲，就是很多人问我玉内海是卖的是什么，嗯啊，销售的是什么，就是老师今天就像您今天看完之后感觉到它的不同一样，我认为玉内海是一个新物种。就这个新物种是什么，嗯，我们要给住在这个地方的人提供一个叫全时的叫居住解决方案。这个解决方案不仅仅是像城市地产一样只关注一个点，嗯，这个点就是你从晚上下班到早上上班之前这段时间的这么一个点啊，这么一种状态。而玉内海是解决的是就是24小时的状态，24小时状态。打个比喻，嗯啊，就是城市地产更像现在的叫大多数房子更像现在的叫经济型酒店。嗯，经济型酒店它的诞生是诞生在什么时候，大概2000年，那个时候有招待所，有什么，嗯，有那个五星级酒店，有星级酒店，但是星级酒店价格特别贵，然后供应还特别少，很多出差的人呢，就是商务出差的人呢，他就找不到住的地方，住招待所环境太差，住宾馆价格太高。这个时候呢，就中国就诞生了是什么，就商务型酒店，就是像如家呀汉庭中酒店的诞生，嗯，对。但是这些酒店都没有配套，只有一张床，并且这张床的空间能多小有多小，只要能睡觉就可以，只解决一个，就是有个厕所，嗯，有张床。而我们现在就是中国是什么，就随着98年住房制度改革以来呢，嗯，就更多的房子，特别在当年我07年参加工作的时候，嗯，当年的叫9070政策，就90平米以下的房子，嗯，不能低于70%的时候，其实大部分房子就是解决了什么，有一个厨房，有一个卫生间，有几个放床的地方，再加上有一个放沙发的地方。大部分居住的人的时间就是什么，嗯，白天上学，白天工作，晚上回到家里面去享受家庭带来的温暖。但是这种家庭带来的温暖呢，割裂了社会邻里关系。嗯，曾经的大院生活，农村的这个生活找不到了，出现的状态是什么，就是楼上楼下不认识，嗯，左邻右舍不认识，对，就是实际上大家你看每个社区住的几个人，虽然住在一起，但是互相都不认识，对，互相，对啊，并且就是好像这个社会很冷漠，其实不是这个社会冷漠，而是没有让它温暖起来的理由，就是没有空间让两个人相识，嗯，啊，对，两个人相识。而现在我们威海作为一个叫全国著名的旅游城市，嗯，它正在，我个人认为我在这儿待了大概有12年时间，嗯，它正在从一个旅游目的地城市变成一个叫旅居目的地城市。那旅居的目的有很多，有的人是为了修身，有的人为了修心，有的人纯粹是什么，我就喜欢海边的生活，奔着这种海生活而来。所以说这种酒店呢，它更多像什么，像度假型酒店。嗯，它针对的人群是什么，度假型酒店，你看我们的五星酒店里边都有啥呢，哎，全日制的餐厅啊，有大堂吧，有健身会馆，有什么，有这个图书馆啊，有这些就是其他的配套设施。为什么当你出去度假的时候，就不像我们刚才讲我们住商务型酒店那么忙碌，我每天，嗯，因为商务型酒店的居住客群他就是每天在出去谈工作谈生意，而度假型酒店就是你带着家里面去放松。所以说其实我倒给到大家，就是很多关注银滩也好，关注威海也好，很多朋友，嗯，就是当大家去进行旅居置业的时候，其实你要去考虑的一个点，城市配套其实大家都差不多啊，嗯，南海比银滩好吗，我认为它只是一个城市它应该有的状态，它也并不是先进到什么地方，它在威海它也是充其量它比较完善。但是在社区的选择上，嗯，大家一定要注意，为什么，你到底是买的房子还是买的生活。如果买房子，嗯，那我相信在银滩买和在南海买没有什么太大的区别。但如果说从买生活的状态来讲，银滩其实你像包括海岸明珠啊，那个秀水雅苑呐，啊，包括檀香荔湾呐，啊，包括这个那个叫翰林名苑呐，啊，嗯，我认为相对来说品质配套服务啊，包括现在金鼎的一些项目还是非常好的，嗯。但是如果说既要考虑像冬季供暖呐，啊，然后小孩上学呀，医疗啊，你像南海，嗯，我们的科教文卫这一方面。就是从教育方面，我们形成了15年的免费教育，嗯，形成了从小学到大学到职业教育的全链条。
然后从医疗这一块儿，可能是很多我觉得无论来威海的人都比较关注的。对，其实威海的医疗资源还比较完善。嗯，啊，我们威海原来最好的一个医院就是威海的中心医院，在文登。嗯，啊，其实离我们这个区域呢大概就30公里左右的这么个距离。哦，还是非常相对比较近的，它是整个威海医疗条件最好的。威海同时现在引进了什么两家北京医院，啊，一个是在临港，一个叫北京医院的威海分院，一个是我们在南海新区，我们现在按照三甲标准建设的叫中国医科大学航天，就航空总医院的南海分院，啊，这是医疗。然后从交通呢，我们现在的包括这个威海的南海站，啊，包括高速公路也都非常畅达了。高铁大概在2023年底、2024年初肯定就通了。那个时候到北京的时间可能变成就是非常便捷，三个小时。对，到山东省内像淄博呀这个区域买房的淄博比较多，啊，济南比较多，可能大概就一个小时到一个半小时左右的时间，就跟我们城里堵堵车，对，然后就到这个地方来。是啊，啊，所以说我们也在提倡一个，就是您看，我们下边有个广告牌叫双城生活。哦，双城生活，这样理解的，就这么来的。啊，你既可以在你原来的叫工作城市生活，也可以来到这个地方一个旅居城市来生活，它的时间就变得更加的，就是更加的便捷，时间短了，距离就缩短了，对，更加的便捷。其实我们做这个社区的目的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希望把人留下来，而不是让来这个地方买了房子的人啊，最后是什么？因为孤独，离开这个区域。所以说，我说很多抓住一个痛点。对，很多人问我，就是威海你要解决什么？嗯，我说如果用两个字来解决，我说可能我要解决的是旅居，这种旅居目的地城市的叫什么？叫人际关系，那就是孤独。对，我让你在这个地方交到朋友，那交朋友他就需要什么？需要交朋友的空间。以前我们交朋友在外头有咖啡厅，有其他的空间的承载，有茶室。那我们把这个空间现在完全搬到了，就是我们的社区里面。社区里面了，对。然后根据你的爱好，我们的绿城物业，包括我们开发商会给大家组织兴趣社团。喜欢画画的，我们给你搞一个画社；喜欢瑜伽的，搞个瑜伽社；喜欢乒乓球的，我们给你搞个乒乓球社；喜欢游泳的，搞个游泳俱乐部。这样的目的是什么？让你把每天的时间都充分的用起来，并且是什么？是为了让你的生活更加幸福的用起来。所以说这个时候你就没有时间去感受叫孤独的生活，你就会因为这个地方有一群叫志同道合的朋友而留下。对，我经常就是我在做自己抖音的过程当中，然后很多人我抛了一个观点，其实很多人蛮认同的。银滩的空置，南海的空置，包括海南的空置，并不是因为所谓的配套不好。按道理来讲，海南不应该控制，因为全国人民都认为好。但是海南的夏天可能比我们这个地方的冬天更可怕，没有人。为什么？因为那个地方它只适合冬天居住，夏天太热，对于中国的大部分人来讲它不适合居住。但是这东西都是表象，真正的内核是什么？它因为在那个地方孤独。我们有时候想，当我们自己就是年轻的时候出差的时候，到一个城市的时候，没了朋友，晚上吃饭都不香。为什么？因为在家的时候有家人陪咱吃饭，在你工作所在地的时候有朋友陪你吃饭。当我们到一个异地出差的时候，没有朋友的时候，你觉得晚上这段时间是特别难打发。其实这个现象应用到现在的就是我们的旅居里头，就是我们的来自于四面八方的人，他打破了他原有的朋友关系，对，来这个地方没办法建立新的朋友关系，所以他产生了孤独，所以才离开了。所以银滩非常好，好在哪儿？它的环境好，在它这种叫现在，你看银滩有一个做房产的啊，有个朋友讲的，属于银滩现象，它建立了新的人际关系。这种人际关系是什么？老师就跟你身边的朋友一样，新的朋友一样，你们已经没有完全没有利益牵扯，完全都是奔着一个叫生活更幸福、生活更美好的这个方向来的。对啊，所以威尼海就是要打造的就是什么？这种叫幸福的生活方式，把社区还给谁？还给居住者，还给使用者，让他们成为这个社区的主角，
让他们成为这个社区叫有温度有人情味儿的组长。因为只有每个人有温度了，有人情味儿了，他热心了，这个社区才会有温度，才会有温暖。所以说我们希望更多的是什么，叫闲人马大姐的这种类型的人，嗯，积极参与到社区的这种文化的建设当中去，参与到这个社区的公共事业的这个建设当中去，这就是我们做云林海的目的。